好，各位同学，我们开始画一个梅花的背景啊，后面还要铺上一些雪。那么我们用这个中大号笔画笔杆，用大号笔画笔杆啊，先调一个淡墨，先调一个淡墨，笔尖啊，我们调浓墨，这样来调墨，先淡后浓，先淡后浓。调完之后啊，还要再调一个浓墨，一共是调3次墨。好，把笔肚的水啊吸一下，笔水太多了不好，吸一下水。我们画梅花的这个啊出的梅花枝，首先啊我们是侧锋出笔，侧锋上去。好，从这个上一点。这个一定要果断啊，浓淡变化都有。再调点浓墨。我们这一个还有一个字在这里啊，还有一个字，从上面出来，从上面弯下来。出上去啊，让这2个字有一个穿插关系啊，所以我们用大号笔去画字是最好的啊，它的墨色会变化会非常的丰富啊。好，这个调淡墨啊，这样调墨看来，这样调上来，浓淡和浓都有啊。好，上这里留一点花的位置啊，开花上这个地方对。再调点啊，哦，等一下啊，先把它画完再调浓墨去加一些小点。好，再来加点浓墨，去点一些这个小点啊，要点到外面去，让它拱起来一点点，这就比较好看。不要太有规则啊。好，把笔刮尖，不要太多水。我们去找点这种穿插关系啊。好，这里有个花的位置留出来。
这穿上去。好，先停下来，我们可以画一些花卉啊。我们现在是调这个白色、曙红和胭脂啊3种颜色，白色、曙红和胭脂啊。好，白色、曙红、胭脂3种颜色。那么画梅花用什么笔？用一个中号笔啊，中号毛笔，干净的中号毛笔。这样画出来的梅花就没那么鲜艳啊，太艳了也不好看啊。好，加点这个粉色，纯度降低，明度提高了，变亮了，但是颜色不会那么艳了啊。先调这么个颜色，然后刮一下，笔尖调点这个红色，这个颜色，看看用笔尖调一个渐变色出来。我们学国画一定要调出渐变色，那么你画出来的花才好看啊。然后再加点胭脂，这样一个从暗到亮的渐变色，这样你画的时候它才有颜色的变化。好，我们画梅花是5瓣啊，清楚的1、2、3、4、5啊的一笔，返回一笔啊，这么5笔，再来加点胭脂。好，在这个地方呢，1、2、3啊，这个到时候再画个别的东西挡住它了啊。我们要铺血的，到时候用血把它盖住。我们有时候纸上面掉了一些墨，不要紧，我们通过这个构图啊把它处理掉。好，1、2、3、4、5，你看上面浅，下面大一些，梅花的花瓣啊，就慢慢加，看看笔尖加曙红，笔尖加胭脂，就要慢慢去画它。好，这里再加一朵，1、2、3、4、5，对不对？或者这里再加加点曙红，看看没加颜色，它就是一个，就是比较浅的，这样点一下。然后我们这里再加点曙红胭脂，就这样慢慢的去加颜色画。那我们这个花可以画3瓣，1瓣、2瓣、3瓣啊，中间一个最突出，两边是在下一点位置。好，再加曙红，再加胭脂我们把这个花瓣小花苞画这个地方。如果你不再出枝的话，就可以画啊。如果你还要出枝的话，你就暂时不画。好，那么这个空隙的地方，我们留出花瓣的位置，所以这个地方画加这个曙红和胭脂啊。这个画我们可以画侧一点画侧一点就是说这个大花瓣2个、3个这是侧的花瓣朝上长的，然后这里再来一个正面的花瓣这样不同的位置我们画出不同的花瓣的这个朝向。好，我们拿回这个刚才画枝干的笔，去调整一下画面的这个枝干。刚才调的这个墨色拿出来重新调一下。本身它上面已经有墨只是比较干，我再加一点，吸一下水不要太湿这样。那怎么去加枝干比如说这个像我们找点穿插关系一定要有穿插关系。怎么去找穿插关系比如我们这个地方插过去一根，然后这个地方可以来一根，往下来一根，
这样点一下点，往下来一根之后，我们还可以再转折一下啊。如果这里有一个花，就留个花的位置，从这里开始画细一点，穿过去，一定要找一些这种穿插关系，你的画面才有空间感啊。这里可以的，转过来啊，然后再折一下，点一下。好，这个先撤掉啊。好，这边折下来，看往下啊，这有些枯笔也是可以的啊。慢慢变细一些，然后再往上翘。好，我们留一个空间，加点花，穿过去。然后都往上翘上去，我们翘枝啊，使这个梅花更有一些积极向上的感觉啊，不要都垂下来的，往上，最后还是要翘上去，这样来画。好，画上之后，我们就可以再去加一些花啊，像这边可以加一些，折一下啊，折。好，我们拿回这个调梅花的笔，这个字已经出的差不多了。你看，这个一定要穿过去啊，这感觉就非常好。啊，再调点粉色啊，白色加曙红色，这个多调点可以备用，放在刮一下水。我们在这儿刮颜色一定要注意，防止这个颜色掉到这个画面上来了。好，小曙红，调胭脂啊，这样的颜色，这样的梅花才好看啊。你不要直接用曙红画这种，就太艳丽了啊，就不大好看。好，1笔、2笔，这个是正面的啊，这个是形成一个5瓣的一个效果。点点水啊，没水了，加点水。我们取水都是啊，轻轻的去点这个，这样点一下就可以了啊，不是把整个笔放在水里面，把那个笔尖儿啊前面这一部分轻轻的接触纸，这样你这个水就控好了。否则的话，你太多水了，这个梅花就会晕开了啊。好，依然是调出这个渐变色。调出渐变色，这个画出来梅花就好看啊。好，这个地方1笔啊，把笔侧卧去画啊，侧卧去画，随时补充点胭脂啊，比如这里有小花苞，哎，来一个，深一点，这里有一朵，1、2、3、4、5啊，再来胭脂，或者再来点曙红，再来点胭脂啊，再去画它。这里还有一朵，你不用管这个树干啊，它是挡不住这个花是盖不住这个树枝的，所以你不用担心，你直接画就可以了。画梅花有一个诀窍，就是说我们整个梅花要有一个中心点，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中心点。我们的中心点肯定在这个区域，所以这个区域的梅花是比较多的，其他的地方是稍微少一些啊。也不能到处都是梅花，画的满头都是梅花，那个就乱了，看起来比较繁琐，就不好看。好，这里加一个
啊，能看到啊，这个加一朵，然后加个小花苞就够了。这样调曙红，啊，再加胭脂，把这个小的小花苞啊给它长上去。我们这里可以再加一朵，1、2、3、4啊，对，露出来2朵。好，这个可以先拿一遍。调色我就不展示了啊，就基本上就是这样调色。每画2朵都可以再重新补点颜色啊，把它补点颜色。好，1、2、3、4、5，这里画一朵，点水。现在我们可以把重心啊全部移到这边来，怎么样把这边画的比较密一点？这个也多加一些梅花，比如这里加一个，加个背面的梅花，背过去，然后这里再加一个，或者把这一个啊，你刚才画的这个小的啊，你可以把它改成一朵梅花，改成一朵梅花啊，这里可以改成一朵梅花，这里你说这里有重叠有几朵重叠的梅花，这个比较密一些。画完之后可以把这个枝，甚至于啊，我们可以把这个穿上去也可以，这穿过去，这个枝从下面穿过去也好看啊。好，再加曙红，再加胭脂，如此啊，这样去画它。那么这个地方肯定要比较密一些的梅花，我们还要画一朵，这里啊，再画一朵，1、2、3，点一下。好，边画边调整啊，边画边调整。比如这里出个枝，干嘛啊？这个就不要出，这里就不要穿插过来了。这里可以加一朵，哎，加一个，然后再翘上去，翘出去，让它出去啊，出到画面外面去。好，我们画梅花这个方法是先出主枝，再出几个小侧枝，然后再画梅花。根据画面的需要，我们再去添加一些分支，啊，这样就把握的比较自如一些。点一些小花苞，像这个，这里有个小枝的话，你可以再出来一点，再出来一点，然后给它打上这个小花苞啊，这个再来一个，加点胭脂啊，这个胭脂，好，加胭脂，加点胭脂啊，画小花苞。好，暂时先停下来啊，下次停下来，我们观察一下还有哪里需要再补的。那么趁这个机会把这个花蕊给它画出来。那么画花蕊就要去就要吹一下，好，电吹风啊，吹一下。
好，出完之后我们拿出丝毛笔啊，这个来画一些花心啊。来跟大家展示一下怎么去调墨，非常小心啊。这个我们可以用浓墨啊，用调浓墨啊。干了之后，你可以画花心了。画花心的话，这样画的啊，1、2、3、4这样。这个花心要画的有弹性啊，果断。啊，这样画出来梅花就啊比较清新俗雅啊，就不会那么老套啊。翘枝啊，梅花都是往上翘这个枝条，尽量不要往下倒。那个梅花的枝啊，尽量不要往下倒，往下倒就倒霉了啊，这个就不好看了啊，寓意也不大好。它的枝都是往上翘枝啊。调的颜色深一些，画完之后点上这个小点啊，这样压一下这个梅花，要用这个墨点啊，水墨画啊，要用墨来去点这些花蕊。点墨点的时候啊，这个墨可以多一些啊，这里有一些啊，侧面开来的也有一些小花蕊露出来了啊。好，这是侧面的啊，这边就画的窄一些啊，这边录的多一些。点这里一个后背的，这个就不用点了。好，这个也是侧面的，再画一点就够了。好，就把这些所有的花蕊的都给它点上去，这样一个。
现在再拿出小号笔啊，小号的毛笔。好，来自小号的毛笔调浓墨。调完之后刮一下，这个墨太多了，要刮一下，刮尖。我们画这个花蕊，小花苞，点一下，点一下啊，接上去，3笔，画3笔啊，水上的墨有点多啊，那就找张废纸啊，把这个吸一下，吸一下，这个调点，不能太湿了。太湿了会晕一下，你看，这就好了啊，这个墨就非常好了，看到没有？这个墨是湿度是最好的啊，这样点上去，一笔接上去，1、2、3，拖住它，好，一笔接上去，1、2、3，1、2、3，拖住它。这个花苞啊，这个花苞我们放在1、2、3，一点，这是侧面画，然后接上去，点，接上去，点，接上去。好，观察一下，比如是这里，我的话要接上去啊。好，反面的1、2、3，这是中间点，再检查一下画面啊，有哪些需要没有接的啊？像这些地方啊，就打些点。我们现在画总体啊，这个梅花整体啊，大概的已经出来了。那么怎么去啊，再去调整这个花的这个疏密关系，还要去调整，并不是说我们已经画完了。像我们这个地方是比较多的，这个地方稍微少一些啊。好，拿回这个枝啊，这个枝的笔，调枝的啊，画枝干的这个笔，我们再加一些枝条啊，这里可以把它收上去。哎，收上去，这就可以了。把它出去，这里加一些，好，这个可以让它进去。穿过去啊，可以找到这个地方。出来一点，这样出来。所以我们画主要是调整这个纸啊，不然你就很难去处理，因为这个手机挡住了。所以你们在下面画可以自如一些。好，可以，我们去这样加一些画，点水啊，调白色，调曙红，调胭脂啊。像刚才这个地方啊，可以加一朵花。
画个侧面画，画个小花苞，画个小花苞，小花苞。感觉现在这边画都还够了啊，都还够了。这加个小花苞。现在主要是这个地方啊，可以再来，比如说这里再加一朵，我这里要成为重点啊，成为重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成为重点。好，就可以吹干啊，吹干它。这里还有一个空隙啊，可以加一朵花。这个吹干之后就可以画了。好，这个应该是背面的，1、2、3，一根线啊，接起来，这是背面。这个是侧背的。好，换回这个小号的调墨的笔啊，把这几个小花蕊接一下。最后检查一下画面啊，就如果没问题，我们就可以进行下一步的操作啊。那我们这个每个画就画好了，先看一下这个整体的效果。好，这就是最后完整的作品。